才是神仙般的煮面条方式。只见老头对着磨刀石摩拳擦掌，紧接着拿出一副攻击字画，然后以手为刀将画切成条状。 随后放入锅中，迅速拿起旁边的筷子一顿搅拌，下一秒一碗香喷喷的高汤鸡肉面就出锅了。这便是传说中的奇门遁甲之术。饱餐过后，老头刚准备入睡，不料楼顶天窗出现个杀手，正死死盯着他。确认是此目标后，杀手露出了诡异的微笑，然后咬住自己的辫子，慢慢从头发中抽出一根铁丝，一点点的伸了下去，接着便在上面涂满剧毒，然后顺着铁丝滑向老头嘴里。只见杀手用力一吹，铁丝上的剧毒迅速向下蔓延。此时铁丝正好伸进了老头的樱桃小嘴。上方杀手见状，露出了得逞的微笑，眼见剧毒要流进嘴里，不料老头竟打起了呼噜，下一秒又将剧毒吹了回去。气得杀手像极了蜘蛛侠骑马拉个彼得，立即加大剂量，更多的毒液顺着铁丝流了下去。正当双方僵持不下时，老头猛地一个呼噜将毒药吹了回去，杀手当场就嘎了。他做梦也没想到自己会死于一个呼噜。